那个，对不起啊，我跟你赔个礼道歉。我今天来找你，就是想，我求你一件事行吗？去跟您医生道个歉，他答应我，一定能治好平平。 对不起啊，你看你这个，聂医生，对不起啊，我跟你赔个礼道歉。我没本事，我弄不来钱。 你能把孩子手术费省了，我感恩戴德。你大人有大量，原谅我。我求你能给我们家平平做手术。你能原谅我吗？起来。治不好平平，我弄死你。 Thank you.